创意理财尽在运通。欢迎准时收看稳操胜券节目。那今天的加权指数上涨66点哈，加权指数的话有机会在明天，好，这个美国啊利率啊没有调整的一个期待之下的话，这个所谓的台股的加权指数啊，明天有机会啊展开所谓的报复性的一个上涨哈。那前波的一个高点的话，我相信，好，在这个所谓的9278点哈，明天只要出现利多消息，可能怎么样，好，直接就略过了哈。那最可惜的同时啊，在这个低档区啊，好，这个大盘连续下跌的同时啊，反而在这个地方投资人啊，他是不敢进场啊。那在这个低档区正确的点位不敢进场，那目前为止大盘啊连涨了3天，明天可能有机会挑战前高，好，我相信啊他就错过了这个最佳的一个买点哈。这个买点一旦错过的同时啊，那可能后面啊就可能去做出个追加的动作哈。但是最近还是有很多的股票啊，它是属于一个低档区啊，开始所谓的弱转强的讯号啊，这个短线上的涨幅啊应该有超过2%到3%，好，只要你一样能够把握到这个关键性的买点啊，严老师认为一样可以做到一个反败为胜哈。那我们因应啊这个大盘即将要创新高，这个大盘即将可能会出现所谓的爆发性的一个所谓的上涨的话，所以说我们在所谓的9月25号是在这个礼拜天，好，礼拜天的话我们可能会在台北、台中包含高雄哈，这个台湾的3个大的一个都会区啊，举办我们的所谓的技术分析里面的，好，这个叫做经验分享哈。那什么叫经验分享？好，第一个我们会从所谓的这个基本面，好，来教各位如何来找寻标股，在技术面如何来找到这个地方的所谓的切入点。好，我们要找的不是涨所谓的20%、涨30%的股票，我们要帮各位找的是要涨50%、涨1倍的股票。好，我们会提出一档股票来跟各位来做出个分享哈。所以说看到我们节目的，记得9月25号礼拜天，包含台北、台中、高雄，好，尤其是所谓的台中跟所谓的高雄的一个投资朋友们，目前为止的话，赶快进行一个报名的好一个动作。好，我相信我们会把场地好都准备好，那等待各位的一个到来，严老师会在现场哈，欢迎各位哈。那完成预约报名的，请记得哈，我们有准备所谓的开盘八法这本讲义哈，这本讲义的话厚达多少？100多页哈。那你拿到这本讲义之后，你回家要好好看，好好的研习啊，尤其是在我们的第7页的部分啊，我们把这次的一个盘势啊，定义成所谓的三高，好，三高站上趋势在9月19号。这天的盘势开出来哈，那这篇文章你要好好的看一下，你就知道说为什么这个大盘在9月19号这天开出来一个盘叫三高站上趋势之后，后面会大涨的一个原因点哈，我们都在这本书里面详细的来帮各位来做出一个说明啊。当然这本书里面呢，它的技术分析的部分的话，你要持续的看哈，我们主要的啊会教给各位的东西啊，啊，包含所有的技术一个所谓的类型的一个形态的部分啊，包含技术指标，这两个要加起来用。好，包含道氏波浪、移动平均线、趋势线理论，包含简单的所谓的 K 线，一根 K 线、两根 K 线、三根 K 线，好，这个地方你要学会以外，那指标的部分包含所谓的价格跟所谓的成交量哈，我相信这个都是很简单的一个理论了哈。那但是这本书还是要送给你啊，希望各位啊完成一个预约报名哈。那目前为止，投资朋友要找的股票绝对不是在高档区，啊，不是在高档区股票，你反而要去留意到，你现在有什么股票可以让各位在低档区啊来做出个承接的动作哈。我相信基本面没有改变，第四季有旺季效益。好，那价格在低档区的就是各位的首选哈。那我们先看到这档苹果概念股哈，老师讲这档股票讲很久了，好，请你要留意哦。今天的股价，哦，已经开始创新高了。好，但是这档股票还有没有买点？答案是非常肯定的，有，有。好，但是明天会拉回吗？不见得哦。明天有机会直接怎么样？直接往上走。好，为什么？因为这档股票从毛利率、盈利率，好，这个角度来看的话，这档股票是一档好股票，但是位阶在低档，现金股利10块钱，目前为止外资的部分，好，连续的站在所谓的买方，那你现在第3季快结束了，
业绩开始成长了。那第四季面临到备货潮跟所谓的旺季效益，我相信这个产业，好，是非常独特的一个电子零件的一个产业，也是苹果相关概念股的，好一档所谓的指标性质的股票哈。那之前请各位低档布局，目前为止在明天的行情里面，它是有机会，好会做出一个喷出啊，瓶盖股的这档股票啊。那另外一档股票请留意哈，很多人讲说，啊，包含 LED 太阳能低润的族群，目前为止都还没有大涨哈。那这档股票，就是三个族群里面其中一档股票了哈，但是这个股价的下跌哈，让人家觉得很错愕。这档股票是绩优股啊，啊不是大烂股啊，好绩优股的话，它出现了跌升，好短线上面你看到的好像是利空啊，但是老师的解读是跌升，它就是最大的利多，啊为什么？因为毛利率、盈利率的角度来看的话，这个落底之后啊，有机会怎么样大涨？好，跌了那么深啊，它最有机会走所谓的头肩底，还是走所谓的 V 型反转？好，如果是走 V 型反转的话，投资朋友你要先行布局哦。好，你布局成功在低档区啊，你后面才有机会收割，然后才有机会大赚。今天出现一个所谓的短线上面的买进的一个讯号了哈，但后续要看到所谓的形态的整理哈。这种跌升的股票也是各位选择之一的哈。那另外一个族群呢，要留意到所谓的生技的族群啊，生技族群目前为止正在打底嘛哈，打底完成之后，目前为止啊，好开始出现一个头肩底型的一个完整的形态。今天出现所谓的好中红棒，明天有机会直接过前高。所以说生技类股啊，之前啊老师就提醒各位了，但是有一档股票特别要留意哈，这档股票的短线上面的一个目标价可能有机会从154块钱，从150块钱左右了哈，涨到接近200块，好，这是各位的第一个机会啊。如果股价从150块钱啊涨到200块钱的话，我相信呢、啊，这个50块钱的价差哈、啊，你可以先把它放口袋，好，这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啊。那苹果概念股到底要注意到哪一档股票？来，请注意哈、啊。那我们先看到这张股票叫274的可成啊哈，来可成哈，来，之前下跌的时候啊，这个地方啊下跌段都出现所谓的带量下杀，带量下杀结束之后啊，这个地方啊出现所谓形态的整理，这个形态整理目前为止啊出现了所谓的补量上攻，这个补量上攻造成啊往上走有三个跳空缺口，好，那这个短线上面的一个涨幅啊接近啊，好接近所谓的40%啊哈，那这张股票到底有没有做？我相信任何的一个买跟卖啊，都要拿出证据来哈。那千万不要在节目里面，啊，这股价的涨或跌是用手在那边比来比去的，好，每天跟你比1、2、3，哇，这边会大涨，这边赶快的进来买，还是跟亚洲波浪理论告诉你啊，这个形态里面它会大涨啊，但是它从来都不会讲说自己有没有买，好，我相信你在比这种所谓的手能比来比去的，甚至跟你算1、2、3的啊，你的会员啊，真的在看笑话了。好，老师不对，赶快换人啊！股票不对啊，赶快怎么样？赶快换股啊！换到这种股票里面啊，我相信你赚钱的速度会比较快了。真的，你赚钱的速度会比较快，跟上严老师的脚步哦。这张股票我们在9月7号就跟各位讲了哈，外资在买超，站在买方，你要不要站在买方？好，持续的大涨，填权型的行情，好，就此啊展开的哈，创波段的新高。好，这样股票后面会不会大涨，你都可以拭目以待。好，那股票的操作啊，记得老师要跟你讲，你要赚大条的，你要赚大条的。好，我们之前跟各位讲简讯的部分的话，好，因为会员的权益啦，我们有做出个保密啦哈。但是老师今天要公布2通简讯哈，如果说同业的部分有操作27只可成的话，麻烦你秀出你的简讯。好，那老师先带头，好，领头羊，我们先来看一下简讯哈，这通简讯是9月10号的，包含会员等级，包含买价跟卖价，哎，你是严老师的会员，你张数买的多的，这个50万，你现在已经放口袋了。好，我们再公布第二通简讯，在9月19号，你张数买的够的，你这个100万，你又放口袋喽，你又放口袋喽。好，那这张股票从我们现在公布的第一次操作，好，到简讯公布的第二次操作，好，我相信我们现在啊，可能啊，在进行所谓的第三次的操作了哈。那第三次的一个操作的内容哈，我们在节目里面就稍微的保密一下。好，那就要记得老师现在要跟你讲的哦，
3081的联雅哈，这样股票从低档区开始涨，已经连续涨三天了。之前下跌的原因是八月份的营收不如预期嘛，好，现在在低档区哦，你看到的低档区出现了买进的讯号，目前为止已经大涨了三天哈。这档股票该怎么操作？好，绝对不是用嘴巴讲的，绝对不是用嘴巴讲的。你有兴趣的，好，你赶快打电话进来哈，因为投资人呐、啊，操作这档股票吃了很多的苦头了哈。之前在高档区啊，他可能去做出个追加的动作，好，这个地方不是买点，杀下来之后，在最失望绝望的时候，这个地方才是买点。但是近期以来的话，麻烦你一定要跟上老师的脚步哦，因为这档股票目前为止在低档区，好，不是所有低档区的股票，它操作性都那么简单哦，你一定要跟上严老师的脚步哈、哦，这是老师啊必须要提醒你的哈、哦。这档股票我们操作历史非常长了哈、哦。从所谓的去年的7月30号，好，一直到今年的8月20号，好，你想跟上严老师脚步的，记得哈，这张股票，好，跟着专业的脚步，好，我们一起在股票市场里面来操作哈。那9月25号礼拜天，这个礼拜天非常重要的一个日子啊，我希望你住在所谓的中部南部的一个投资朋友们能够踊跃报名啊，当然住在台北的一个投资朋友们也不要放弃你的权益啊。每一个场次有30个座位，我希望这30个座位的话，能够提供给30位投资朋友们，好，一个反败为胜的一个机会，好，一个反败为胜的机会。我希望各位踊跃报名，因为严老师会在我们今天分享的一个现场，好，提供一档所谓的飙马股，好，让各位来做出一个分享的动作哈。后面我们要操作的股票，生技类股的话，一定要从低档区开始来做出个布局，好，那跌升的股票。也就是我们下一次啊，准备要去布局的啊重要的一个族群啊。那苹果概念股明天这档股票有没有机会喷上去嘛哈？那我们今天开放给投资朋友们，苹果概念股这档股票可以打电话进来，好，明天有动作的，你明天有动作的，明天有买点的，我们会直接通知给各位，麻烦各位先行来做出一个预约哈。那9月25号重要的一个日子。好，我希望大家都能够共同参与我们的经验分享，严老师会在所谓经验分享的一个现场跟各位来做一次见面性的一个会谈。我们先进一段广告。地震了，怎么办？一趴下，二掩护，三稳住抓住桌角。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燕达投顾严老师免费投资讲座，要告诉您第四季飙马股。9月25号，今天上午9点半在台中，下午2点半在高雄，晚上7点在台北，免费入场，座位有限，请先来电预约。下列客拨打02-2781-0909，2781-0909。燕达投顾严分析师擅长基本面研究，资历完整。拥有20年丰富的股市经验，历经多次万点与空头，积极办好公司，透视基本面，带领会员领先布局，分析大盘结构，掌握台股走势，产业深度研究，前景洞烛先机，严格风险控管，带进保证带出，集中火力，快速累积绩效，灵活攻守，是您追求财富路上的良师益友。致富专线02-2781-0909，2781-0909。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让自己沉淀，享受着片刻的宁静。Choose your own life， 鹅牌气密窗。姐，谢谢你。从我2年前失能后，就害你日夜忙碌照顾我。没什么啦，听说政府在推动长照保险，等实施之后，妈跟我就轻松多了。什么是长照保险？长照保险是政府办的保险，全民共同分担保费。若经过评估需要长期照顾时，就由保险来提供服务。支持长照保险，减轻照顾负担。
欢迎回到节目现场，继续收看杨老师为您主持的稳操胜券。9月25号礼拜天就是一个重要的日子哈，欢迎各位好住在台北、台中、高雄的投资朋友们一起来到我们今天分享哈，让我们一起来分享一档飙马股啊。严老师不只会给你一档飙马股，而且老师会教各位如何从基本面、技术面，包含筹码面来抓到今年的所谓的飙马股。一档好的飙马股有机会涨50%，有机会涨1倍。好，请各位啊。好好的怎么样？拭目以待哈。现在看一下电脑萤幕哈，这电脑萤幕告诉你啊，这个地方你是非常失望的，因为大盘啊连续的5天的一个修正哈，你认为这个大盘怎么样？应该会跌下来让你买吗？结果事与愿违啊。好，9月19号这天出现了3点高盘，这个3点高盘啊，其实在我们开盘八法里面啊，它是讲求所谓的气势跟所谓的趋势的哈。9月19号这一天，3高站上趋势了，这个趋势已经判别了，大涨250点，这个趋势已经成型了。你要站在趋势这边，你要买对主流股啊。这个电子的主流到底落在苹果概念股，还是在业绩成长股？好，你要二择一哦，还是说这两个当中有所谓的关联性？好，你要注意一下哦。今天的加权指数收在9228点。只有差50点哦，好，你不要说老师啊，你没有跟我讲，老师事先就有讲了哈。如果说前高过了之后啊，你要注意到我们开盘八法里面有个等距测幅，这个等距测幅啊，我们会在经验分享会里面跟大家一起来分享，分享严老师的开盘八法里面的3高站上趋势之后，等距测幅到底多方的满足点在什么地方？好，但是节目里面也有事先讲了。你应该不会去放空吧？应该不会吧？好，我们来证明一下嘛，哈。那经验分享会会交给各位的哈。八法里面的1高、2高、3高，好，这个里面都有口诀的啦。1高压力盘，2点高中长红，3高大涨。9月19号开出来盘，3高大涨250点，现在跟你做出个验证哈，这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盘势的哈。盘势的转折，来，3高站上趋势大涨之外。你要记得严老师现在跟你讲的哈，拉回找买点，赶快布局，赶快布局，后面有机会加码，再来做出个收割的动作哈。那我们之前送给各位的资料，我今天要打开一档股票了，来注意哦啊，你有这份资料了，来，私房菜的部分最后一档股票，是不是叫做274的可成？没有错了哈，没有错哈。那明天会公布哪一档股票？来，明天会公布这档股票，好，这档股票。有机会啊，从1字头涨到2字头，啊，涨到2字头的时候啊，我们会跟各位公开，啊，所以明天可能会打开这档股票给你看啊，啊，那严老师现在打开了27这可成，你有赚到钱吗？好，有拿到资料的应该有机会去买到了哈，那有拿到资料的可能会去买这档生技股了哈，这档生技股哦，我们是先送给你的，我们没有卖给你哦，好，明天可能会打开这档股票，如果股价到2字头。好，明天老师会顺势的把它公开。好，可成机壳类股的苹果概念股后面会不会大涨？好，飙马股有机会涨50%，涨1倍哦。好，飙马股有机会涨50%，涨1倍。那可成现在在涨多少？38%。明天会不会大涨？哦，请你拭目以待哈。但是我们先行公布了哈，来9月10号的有买有卖啊，把钱放在各位的口袋。再一次做到一个有买有卖，好，那张数放大，老师100万呢？来，导播拉近一下哈，这张数要放大，100万呐，100万也在坑个地拉跌啊了哈，这是9月19号的哈，那这一笔单张数放大嘛，啊，如果这次你有操作，这个是9月10号，这次你又有操作，哇，那你两次就赚了多少钱？赚了150万了哈，不要说哦，这个钱哦非常难赚呐，不见得要看人嘛哈。27这可能创新高啊，你做2次买30张买50张，哇，这个钱就是你的，从204块啊涨到270块啊，真的只有涨到270块吗？严老师，请你拭目以待，老师请你拭目以待。好，那联雅的部分啊，操作难度非常高啊，在于什么？好，在一个高档区啊，这个利多很多，利多很多，去买股票跌下来之后停损。好，那现在是不是买点？你自己做判别。好，你自己做判别哈。这样股票连续涨3天了啊，
我们对于这样股票操作啊，从104年操作到105年哈，我相信这个叫做什么成功的一个经验了哈。那在低档区有利多，该怎么样来操作哈？那对于各位来讲非常重要哈。那严老师还是要提醒一下哈，来我们稳操胜券啊，操作的原则，好，会员的股票都以三档为限，一名老师，好带进带出，颜色停利停损，都以实际的绩效，啊以诚信为本。一名老师注重选股的一个基本面、技术面、筹码面，好帮各位来选好的股票，好，所以说你跟上一名老师的脚步，你记得这档股票要不要低档去做出一个买进的动作？我们操作唯一的一档生技股，这档生技股股价从154块钱涨到今天的191块钱，短线上面已经涨了25%左右了哈。好，那明天会不会再续涨，还是说明天会拉到涨停板？好，请各位拭目以待哦。这样股票明天可能有机会会公开哦。哈，那日线、周线的部分，注意到这个叫短线，周线跟月线的部分，它是属于一个长线的价差加上所谓的波段的哈。那我们操作的唯一的一档生技股的话，我们的简讯的部分的话，在明天好，我们会去做出个解密的动作啊。希望我每个会员都大赚，啊，每个会员都心情啊非常的好。那目前为止，有一些中小型的股票还是要留意到低档区有所谓的利多消息，一鸣老师会带领各位去做出个买进布局的动作哈。昨天跟各位讲的无线充电，来，股价从这个地方直接跳空涨停，好，今天一样续涨，好，这是无线充电的部分，半导体的部分也是一样，弱转强的讯号，啊，低档区弱转强涨了18%，今天怎么样？一样。再创波段新高，好，你后面要留意到，低润的族群啊，在第四季的话，它是有机会大涨哈，所以说很多低润族群目前为止拉回的时候啊，你还是要去找个关键性的买点啊。但是这个操作的一个理念，注意到一鸣老师提醒你了，筹码面，好，筹码一定要干净哈。之前啊，这个威刚啊，股价在低档区啊，这个筹码面非常干净，好，所以说我们挑了威刚，好，低档区布局之后，一鸣老师请各位加码，再买进，再加码，再买进。结果股价怎么样？一直就冲上去了。好，那同样一档低档的股票，来，它叫爱普啊。爱普在低档区出现一个弱转强的讯号，来到第一根涨停板，这个地方赶快去做出一个进场布局的动作。有些动作只能用做的，不能用说的哈。一鸣老师绝对都有发简讯，好，都有发简讯，包含第二根涨停板，包含后来的一个创新高，好，两根涨停板之后，后面再创波段新高。那这档股票我们操作第一次喽。好，我们准备要操作第二次了，先行在那边做出一个预告的一个动作哈。这个股价包含这个 LPDDR 度，好，这个 LPDDR 3这个产品的报价跟应用端啊，已经开始怎么样做出一个成长了哈。那高价股的部分的话，我们近期而言开始布局了，啊，开始布局了哈。我们布局的重点放在所谓的绩优的好股票，放在所谓的跌升之后会大涨的股票，就像我们之前呢，我们锁定了金策这档股票。我相信这是一个成功的一个模式啦，好，这个股价从低档区600多块钱，一路大涨到1000多块钱，这股价叫翻倍啊，好，你如果说能够掌握到一档、两档这种股票的话，我认为今年呢，你说要反败为胜哦，好，应该是非常简单呐，不是那么困难呐，但是很多投资朋友都跟严老师反映说，老师啊，今年操作难度啊非常高啊，其实这是一个心态的问题啦。只要你懂得我们开盘八法里面的三高站上趋势一个等距测幅的一个所谓的多方的一个条件的话，我相信操作面的部分应该不成问题的啊。那问题比较大的可能是落在一个选股哈。那这个选股的话，我们会在这次的一个经验分享会完全的公开来跟各位来做出一个验证啊。好，欢迎各位啊来做出个预约报名哈。那近期而言，我们的操作的重点放在低档区的股票。啊，有机会涨50%、涨1倍的股票，放在所谓的跌升就是最大利多的这档股票。好，我希望每一个人啊看到这档股票的话，好，都看到所谓的希望，不是看到绝望啊。好，股价下跌的时候你看到绝望嘛？严老师是看到所谓的希望。好，那这档股票的话，可能有机会在明天怎么样直接喷出去哦。好，如果这档股票明天拉到涨停板，我这边会直接公开哦。好，你不要到时候就不要后悔说啊，老师李南博事先跟我讲哦。其实你看节目看有够久的哈，我们在节目里面说的股票都是事先讲，
好，绝对不会跟各位马后炮，还是要提醒一下投资朋友们哈，我们在9月25号这次重要的经验分享会，你一定要来，你一定要来，你来到我们这个分享会现场你就知道了，3个小时时间，严老师、易明老师要教给你的是如何找寻标马股，好，非常轻松的一个话题，没有那么严肃，没有那么严肃，也不是一个什么高深的学问，好，大概杂魂经的功料了哈，但是你要有所觉悟啊，好的股票，它的买点绝对是出现在低档区啦，不是出现在所谓的高档区啦哈，每一个场次准备30个座位啊，欢迎各位阖家来光临，老师在所谓的现场哈等着各位了哈，那如果说你真的没有办法来的哈，你要验证严老师的苹果概念股的话，今天可以打电话进来，我们开放各位来电来索取。好，我们明天见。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严老师免费投资讲座，要告诉您第四季飙马股，9月25号今天上午的9点半在台中，上午2点半在高雄，晚上的7点在台北，免费入场，座位有限，请先来电预约，下列客拨打02-2781-09092781-0909。韵达投顾严分析师擅长基本面研究，资历完整，拥有20年丰富的股市经验，历经多次万点与空头。积极拜访公司，透视基本面，带领会员领先布局，分析大盘结构，掌握台股走势，产业深度研究，前景洞烛先机，严格风险控管，带进保证带出，集中火力，快速累积绩效，灵活攻守，是您追求财富路上的良师益友。韵达投顾致富专线02-2781-09092781-0909。我们知道您在乎的是绩效，也了解您关心的是竞争力。韵达投顾永远值得托付。02-2781-09092781-0909。北都 PayPayNet 超值优惠双享报，新时代光纤标网加数位有线电视，平均月付最低只要3。